封建美基金会的宗旨是促进中美文化交流，致力于将中国文化融入美国主流社会，对中美医疗健康交流发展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。同时注重科技交流，通过借鉴美国先进科技和模式，提升中国技术水平。基金会创始人封建美博士、美国大爱正兴慈善基金会董事长、美国心脏学博士，一直致力于服务社会，为休斯顿以及德州慈善医疗事业提供最大的支持与帮助。